上一五金快速介绍5.8接杆，可用于三爪夹头电钻与六角快拆头电钻。尼龙刷粗的、中的、细的，好我们怕不怕刮痕、效率来差别，好都可装置。3寸的磨盘，粘贴菜瓜布，红色的比较细，这个可以折起来，比较大的部分可以刷边边角角。这个4寸的磨盘，连接菜瓜布，绿色的比较粗，这个比较小哦，折起来的部分比较小，边边角角可能效率不是很大。如果说边边角角用这个来配这个比较好。